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七仔。今天七仔带大家揭秘一下，为什么主播的直播画面这么清晰？为什么好看的照片只有博主才能够拍得出来呢？首先，像我平时露脸直播的时候呢，其实我都是用后置镜头直播的，没想到吧？因为呢，我是有一个投屏神器的，就是这个视朋的拍拍宝，它可以把手机的画面直接镜像到这个屏幕上，它是可以支持你去点击屏幕的。反正对于我的直播而言，我是觉得很方便的。它直播的画面会更清晰，并且还有背景的虚化，体验感稍微更好一些，直接就给我省去了买相机的钱了。像我的话都是一个人做视频的，平时呢就难免会要拍一些视频和照片，所以我都是借助视朋这个拍拍宝来辅助拍摄。iPhone 的前置镜头拍出来的画面呢还是会稍微模糊一些，所以的话呢我用后置镜头来拍摄会清晰非常多，而且的话呢还能带来比较明显的背景虚化，让我们整个画面更有质感。但是如果我这样直接盲拍的话，会出现我人物不居中，或者人物在屏幕中的位置很奇怪，或者是我讲的产品完全不对焦，都是有可能的。而有了这个投屏神器之后，我不仅仅是能够像这样子实时监看我的拍摄画面，而且也不用担心我们的产品没有剧上焦。关键是它几乎是没有延迟的，所以用起来的话呢还是非常舒服的。包括像我平时出去旅游或者是拍照，我都是用它来进行实时监看的，可以直接按一下这个按键就可以拍照了。关键是你可以反控手机，可以在拍拍宝上面进行滑动变焦，是真的非常的方便。配合它赠送的磁吸壳，可以直接把拍拍宝磁吸到手机背板，用后置摄像头进行自拍，真正能做到一个人也能出大片，并且它的续航能达到4个小时，是完全够我一天的拍摄使用了。这个视朋的拍拍宝真的非常适合做自媒体的小伙伴和那些爱拍照，但是你的朋友或者对象又不会拍照的女生。咱们视频的左下角啊，大家可以跟七仔 get 同款，真的非常好用。